现在来为你示范，怎么样去让这么焦化的东西，让它在轻松的状况之下把它洗干净。我们利用它啊，还有余温的时候呢，我们来洗，很轻松。各位，你有没有看到我用化学的这个洗洁精？没有，我们只是用一般的铁刷，任何的刷子都可以。我们利用它的余温，把它的这些焦化物质给分解掉。我们洗起来之后，我们还是跟刚才使用前的锅子的亮度是一模一样的，这代表我们的材质是够好的。接下来我为您示范的是炒饭，一般家庭当中最常做的这个东西，炒饭。我们一样开火，我们一样是中火，港温锅铲放进来，加油啊，油不用加太多。这个炒饭啊，要炒得好，锅子的这个热度要够。那我们这只锅子呢，它的设计方向就是平底升锅，所以说它可以做大面积的烹调，平均的受热，那炒出来的饭才会粒粒分明。炒饭也有一些技巧，一般在家庭里面用的饭，我们如果要做炒饭的话，就是把吃剩下的干饭放到冰箱，隔夜来炒。为什么要这样做？就是因为要让它水分让冰箱抽离，让它米粒里面的这个水分含水量少一点，炒起来才会松才会干。如果你没有办法这样做，在你煮饭的时候把水加少一点，我们就可以来做炒饭的饭。我们在等这个 OK 的亮度，这个 OK 一亮了，就代表这个烹调的温度就到了。炒饭的温度很重要，一定要稍微有一点热度，炒下来的饭才会香，才会有锅气。我们把它弄散，这个时候我们的肉丝可以下。我们先把蛋跟肉丝炒香。我们这个锅子好用就是它的受热很平均啊。跟一般外面的锅不一样，外面的炒锅它是尖底的设计，尖底的设计呢，它的受热就在底部的中心而已，它外围它没有办法受热。我们把肉丝炒香跟蛋炒香之后，我们接下来我们可以放饭。注意哦，我们的炒饭，如果你觉得你的饭水分太多的话，我们就不太适合来炒饭。我们这个锅铲也是平的，所以说我们把饭炒散的时候呢，非常的好炒，因为我们锅子深，然后底是平的，我们可以做一些大面积、大空间的烹调，因为它的受热是平均的，所以等一下我们炒出来的饭啊，一定是粒粒分明啊。OK， 最后我们把这个我们刚才切好的洋葱放进来，我们洋葱最后才下的用意是什么？因为洋葱甜，洋葱脆。在我们在炒饭当中啊，就可以吃到这个洋葱的甜与脆，所以说会很有层次，很有口感。这样子就完成了我们的炒饭。我们现在来盛盘。好的炒饭，炒完锅子是油亮的，是油是亮，但它没有看到会有任何油在上面滚动。这就是好的锅子炒出来的饭就会这样子。